Hello，大家，现在在澎湖，超开心。不会太累吗？不会啊，现在休息。刚刚我们去走走，好开心。好笑。为什么这棉被那么拉？哦，我拿错。别中暑。有，我们刚吃了好多美食，有那个什么葱抓饼啊，然后还有，开始了，然后还有仙人掌冰，还有真的要保重身体。你用你的手机看啦，你不要太近，我怕那个传染给我。但我这里好像也不会传染，它就是一个过敏。Hello， 大家。Hello， 大家，好不幸的又跟他一起睡。子祥说好，好不幸，选择我的，好不幸哦，最好是超级不幸，口是心非，还吃冰，刚刚只有吃一口、2口，我没有吃很多。我们刚刚去附近走走，好开心。今天很早，对啊，因为我们等等就表演，就没办法。房间是我们自己分配的，其实也没有谁分配，就大家习惯跟谁睡就跟谁睡。晚上会去夜游吗？应该是不会。澎湖现在天气蛮好的，刚彩排流了好多汗，我的防晒都已经流出来，我擦的防晒都流出来。搭飞机怕吗？还好，但哲言比较怕，他好好笑。北部下大雨，下超大的，哇！在台北的大家辛苦了。有，刚有看到那个有夜钓小馆，那个就跟团众那个差不多。两个睡嘛，对啊，两个睡啊。我还好，我搭飞机没什么怕的。你们会在那边待几天？可能是5天4夜吧。没有啦。飞机上好睡吗？其实蛮好睡的，因为我们今天蛮早出发的。我也睡死。我也是，因为太舒服了，大家都睡着了。40分钟有睡着？有啊，大睡特睡。搭飞机会看风景？有啊，我就是看风景看到睡着。哎，在冷气你觉得很冷吗？还是还好？好。有啊，上升1度。我没挑。还好。
要去金钟奖表演，好棒！对啊，这消息其实我们前阵子知道，然后就很期待赶快跟大家说。结果报道出来了，就可以。10月行程满满，对啊，好期待。等一下澎湖线上见了，没问。线上见，线上见，我们线上见。吃过晚餐了吗？没有，等等演出完才会去吃。截图什么？没有，我刚刚在看那个我的讯息。吃喉糖有，我今天有吃了。我打算回台北，我要去换另一间诊所看病，因为我发现我去那边看2次都好像没有好转，所以我可能要去换别间的诊所。今天会释出现中的照片吗？我没办法，因为我要拿到笔电，我才能把照片拿出来，有点麻烦。哦，不是，是我身边现在没有笔电，所以没办法。哦，你们可以借笔电了。哇，为什么大家都会听到我在看什么？好可怕！刚才小看个 IG，声音超大。祝欧总澎湖商演走花路，辛苦了，谢谢。其实我觉得澎湖蛮舒服的。我是指分开的话，但今天可能会提早结束，因为等下要准备演出，但是会还是会跟大家聊个半个小时的天，还是半个小时，我一定要看一下。On my way. On my way.
为什么不是跟哲言睡？因为哲言会很吵，我可能会睡不着。我刚粉你们不久，欢迎入坑。好，我刚刚收到消息了，我等等开到8点，不是那个哇，演出了。我等等开到6点20分，就是半个小时。讲错。今天是我入坑欧总的55天，哇，这样推算的话，你是9、7、8、7月、6、7月，6、7月有没有什么活动吗？ 6、7月，还是他怎么入坑的？哇，现在好多新入坑的朋友，好开心，谢谢你们。发新歌。哦，发新歌啊，那个啦，对。哦，夏恋啊，花莲夏恋也有。有，我要喝水了。我今天养了一整天，疯掉。月弯弯很吸引诶，关账直接涨1000粉，所以你们要多唱啊，你们要多跳啊，这样我们才越多。这样唱歌会想咳吗？有啊，刚刚彩排的时候一直很想咳。月弯弯舞蹈版超晕啊！对了，昨天我们那个欧总的社群有发那个月弯弯的舞蹈版，大家可以去看看。然后，因为 MV 还是有一些个人镜头，所以有些舞蹈动作可能没看到，就可以看那个月弯弯的舞蹈版。舞蹈版很好看，是吗？舞蹈版你直接躺下去超帅，可惜刚刚彩排没有人躺下去。月弯弯这个旋律真的超棒，希望大家如果有在现场的朋友可以跟我们一起唱。而且我们刚彩排听那个 Warped 的应援，其实超大声的，好开心哦，很爽。他们说他们要回那个会啦，就是假如一起看月弯弯，你会爱我吗？这个我怎么没听到？真假的我没听到。哦哟，这个我就没听到，我希望我大家可以听到。说你会爱我吗？会。真的假的？好，我希望我家能够听到。我刚刚有没有拍到？真的假的？我要看。我看好像拿笑伞，然后刚刚有声音。好，我看。好，在线上也要应援，可以啊，你们可以拍这一段，然后标记我们，就是你们在荧幕前面应援，蛮可爱的。那我现在看看我的限动，要求。这样我们听得到我的手机音乐吗？其实我们真的戴耳返，其实很少会听到下面的音乐，就是粉丝的声音，除非我们拔掉耳返。有吗？你有前面，等一下，没关系。听声音，然后我等一下偷笑。好，打给你。再来了。哦，我要笑。会，哇！
那如果如梦似花呀，他们要说什么？如梦似花啊，这个就没关系。他没有问题。对他们疑问句，你会爱我吗？会，我要录起来，好好笑。可以可以。我现在看现在我也看到了。帮你们线上姻缘。哦，抱抱跟闹闹也要来一下，可以啊。你们天天爱的抱抱，真想陪你闹闹，也是可以的。应该是等他唱完了。抱抱，那陪你闹闹，没关系，你们自己讲好就好。我们在上面看听你们的那个，听你们的声音。对，周转的那段。我再说一次，就是我等等开到20分，因为我们要去换衣服，然后去打理自己。你的龙眼也要应援，你的龙眼要怎么应援？我以为你要去吃饭，没有啦，我们要准备那个了，准备一下，然后就要表演了。叠字都要应援。跟大家说，很多人都问我怎么会突然断眉，因为我最近不是最近啊，我从演唱会前就看到一个我很喜欢的一个男团偶像，他就是这样子断眉，然后我就有一次问我经纪人，说我可不可以断眉用画的，然后他说可以，结果成品我们都很喜欢，猜猜是谁啊？猜是谁？你猜出来吧 Stray Kids。 ？No NCT。 No，啊，但我知道那个人是谁。Mark。不是 Mark，哦，不是 Mark。林嘉诚，你这不是林嘉诚，他哪有断眉？不是，阿开，他的团体名字叫阿开。Right。Rise 里面的 Rise 里面的，你是不熟？我都看团体，哦，我看个人。好，那没关系。没错，是朴元彬。对，元彬，就是他断眉，我就觉得我好像可以试看看。你单，对啊，是我单。他超帅。对啊，我是元彬的大铁粉。我知道明仔炫吗？他叫炫吗？是吗？明仔炫就是那个明仔炫。波捏豆的。好像是。好。T 最喜欢谁？我好像之前有讲过，你们可以猜猜看。所以之前都用画的，现在是真的断眉吗？没有，我一直都用画的。因为如果真的断的话，我怕有些maybe 有些工作会不太适合。吴坚情最喜欢谁？我好像之前有讲过，又很喜欢唱他们的歌，大家可以猜看看。有啊，我有唱过他们的歌，真的。只想感受到我看错了，只想感受到机场接机的粉丝热情吗？有啊。
我最喜欢潜台词，我最喜欢丰泽跟伟静哥，丰泽哥跟伟静哥，其实都很喜欢，因为我们之前常常在工作的时候遇到，然后哥哥们都对我们很好。超多人一放学看到吓到，对啊。唐国师说断眉对运不好，建议不要断眉。那个化妆姐姐先帮我补起来，姐姐帮我补下啦，真的假的啦？断眉会不好，好吧？那我帮你跟袁冰说一下，没关系，我帮你跟袁冰说一下，谢谢。对啊，我是画的断眉，应该没差吧？我不是真的断，好，没关系啊，我们帅就好了。台北跟澎湖的街机的粉丝都很热情。哎，有人来了，是谁？是经纪人。谢谢。没有，他们拿东西过来。到机场有被粉丝人数吓到？有啊，因为我想说今天是平日，大家可能都还在工作或是上学，真的很谢谢大家能够来。Oh my god！ 吃冰的，看那什么？蜂蜜柠檬，因为我不能喝这个。哦哦，但你要喝也可以。没关系。来澎湖有吃什么吗？吃很多东西。我跟你说不止这个，完全还有这个。也太多了吧？他都没洋葱吗？还有这个。这个是什么？哇塞！但姐姐说，就自己看你要吃多少。哦，就不要吃太多。对。太幸福了。哇！还有这个洋葱，天哪！这个没有。哎，真的，那我吃口。对对对，那个。谢啊。对，我们在垫垫胃。我们吃这什么沙威玛吗？对，沙威玛。对，我真的不吃洋葱，我没办法。好吃。哎，可以拿个卫生纸吗？但没，刚刚我们可以用。现凿冰好吃吗？好吃，好吃，超好吃。但其实有很多人说味道有点像那个洛神花，有一点点，甜甜酸酸的。对对对。有吃仙人掌炒饭吗？还没，还没吃。哇，上次是夕阳吗？还是没有。不知道，但是很漂亮，我帮你拿开。好。哇，好舒服哦，好舒服。很可惜，我们现在不能说我们在哪里。没事，我们现在看的风景很舒服。澎湖有下雨吗？没有，现在没有，等一下也不会有。没错。我们不能再让你们淋雨了。对啊，你们不能再淋雨了。对。团员有在我旁边吗？只有文婷而已。其他人在各自房间休息。
有看到海吗？有啊。感觉很好吃，真的蛮好吃的。有去景点吗？时间有点赶，所以没有去到很多。有看到双星石户吗？没有。快海大桥也没有。有时间一定要去浮潜。紫色珊瑚超美，哇，有紫色珊瑚哦。多玩几天再回来，没办法，我们还有很多工作要做。你知道刚才牌友旁边有个弟弟在游泳吗？没有，我没看到。游泳？对啊，我没有看到。澎湖现在还是天亮的吗？就有点下山的感觉，还是蛮亮的。可是再过几分钟应该就暗了。有拍海吗？有啊，我要拍我在飞机上，然后我们的飞机穿过云层，我们好像在那个棉花糖里面。台北超暗，真的哦，上面还有一点点微光。就是每次到海边表演都觉得很开心很爽。就是因为很少有机会可以在海边旁边表演，就大自然的风景下表演，超感动的，超爽。但缺点是风很大。对，他们说海风吹得很舒服，因为我们刚刚其实有去一个景点，然后就是海边，这附近也就是海边，反正海边那么大。我们头发被吹得乱七八糟，照片不知道以后发出来，之后发出来会不会头发很乱？哈哈哈，有团众头发乱吗？差不多，真的是差不多。因为海风没办法，就是风没办法控制啊，所以就也只能那样子。大家，我们剩10分钟了。有特地安排哪些行程吗？没有特地安排，就是有时间的话我们就会去。因为时间这个也很难说。等线上见，可以。我记得多喝水，没问题。哇，
哇，真的太多美食了，好开心，喝水。很多粉丝都说，我们每次去到别的县市表演，都很像在旅行，因为他们都会可能前几天下去玩啊什么的。我觉得这样超棒的欸，真的。谢谢你们。跟着你们玩啊，对他们都跟着我们玩，因为都到处跑，到处走。有我们在澎湖有开心吃开心玩，吃好多好饱。吃完了没错。大家会觉得害怕吗？不会啊，睡得好熟。哇，怎么还有4个啊？我看我真的是吃不下。嗯，爸爸，真的假的？上班你吃了，我吃了几口呗。哇，太丰盛了吧！子强对海鲜过敏吗？没有欸，我蛮喜欢吃海鲜的，超级爱吃。哇！澎湖的便当也太好吃了吧！好扯哦！等一下会不会挑不到？子强不太挑食吧？没有，我超爱挑食的。子强飞机跟谁坐？我跟我经纪人坐。对啊，已经在吃了，因为怕等下没体力。怎么不是跟哲言？没有，那个就是我们也不会特定谁跟谁坐，就是一个谁在前面就谁就坐下。我们没有个特定的座位。那好好休息就好了，不会在意旁边是谁。真的，今天真的太早了，我们早点能坐下就是赶快能休息就赶快休息。最喜欢的海鲜是什么？最喜欢吃蛤蟆、蛤蜊，超级爱。现在便利商店都在播我们的歌，真的哦。我们今天还没有踏进去便利商店过。蛤蜊我最喜欢吃，汤的，就是清汤这样子，超好吃。就生姜跟蛤蜊，这样就好了。我就觉得圆满了。你煮蛤蜊汤要记得吐沙，这不是常识吗？
大家知道怎么让它吐沙吗？考你们，我怕你们不知道。你知道怎么让蛤蟆吐沙吗？先泡水啊，泡什么水？自来水。不是啊，是盐水啦。我知道，你不知道？我知道，你根本不知道。你讲之前我就讲知道。没有，你刚才说自来水。你看文婷不知道。加葱吗？汤？加了我就不会，就是你们要加可以加，但是我就不会碰。我还是会吃蛤蟆汤，但我就不会碰到葱。我会一个一个仔细的挑，仔细的挑掉。他们说我在团中没吐沙，没有，因为那个蛤蜊是我们在超商买的，然后我以为他们都已经不会复活，我以为他们就已经处理过的，然后就这样子，我不想再解释了，就是如此如此，这般这般，有人懂这句吗？应该很少人会懂，有人听得懂吗？如此如此，这般这般，对。不想解释太多的时候，就说这句话就好。会不会我们大家介绍这样啊？我们全新专辑《New Moon》就是如此如此，这般这般。不会，我们才不会。这个只会用在私底下的时候。我可能一下台就会被骂。吃香菜吗？吃啊。吃姜吗？吃啊。有人跟我一样有鼻涕倒流的经验吗？到底要怎么办啊？因为一直鼻涕又跑不出来，然后鼻涕跑到后面就变痰了，然后痰又弄不出来，就卡在中间，要2个礼拜才会好，也太久了吧？这个鼻涕倒流，所以我真的不是感冒，我是鼻涕倒流，就是一直卡在我后面。可是我有喷鼻子的药，就医生有开给我，一直用热水，然后让鼻涕融化。融化。对啊，天气转变过程就是对一些过敏儿有点困扰，辛苦了我们各位过敏儿，我们各位过敏儿。按虎口穴道会比较好。好，大家试看看。OK， 20分了，大家我要去换衣服了，拜拜。待会见，线上见，现场见，拜拜。拜拜。我也吃饱了，拜拜。忘记关了。你这个吗？不是。拜拜。